大家好，公益车平移算的还可以啊，驾驶座一点看黑起出来，这边也会啊，一点点，这边有一点，好，喂，新的嘞，哇，变成四驱东西呢，这底下欠毛啊，这底下欠，哇，三脚架底下欠毛啊。你看这边一样，避震器底下翘。你讲下骹拢沉的哦？哦，可能已经漏落嘛。所以先看顶头吧。哎呦，这漏这多哦。有啊。哎，可是后面没有漏呢，前面漏比较多，还有侧边哦，这边哦，这边漏最多，啊、这边连水管下面都是。超瓦新的啊。油刚刚我看减少，这发动的时阵准小有声，但是发烧都好一开始嘎嘎嘎，啊，一下就没了。嘎嘎嘎，油无够吧？没油啊，它应该油加不够啦，油管是干的，我刚刚有看了。让你开三天，看会不会有新鲜的流出来。喜欢的话哈，要记得要下标。这是新鲜的油，然后下面有一些油，下面也是湿的，然后这边是湿的，然后这里有新鲜漏出来的油，漏了漏了漏了。哦，泡啊，也在漏。你看泡这边有一滴啊，我看到了，这样可以。哎呦，看到，这样就拍得到。爆好大一颗，好大一颗、喔，对，很大一颗。其他的话就还好了。Tire Plus 持家汽车服务中心 ，Luma 龙膜。世界最大隔热纸生产商。ウルトラダッシュ Z3、地表最強のデュアルレンズ。Hold on。AR 抗反射玻璃贴，反光不挡就是爽。耶、yeah, 啊！今天又好天气了，我们今天要来坐在公益车，今天要终于要来保养了。前两天有没有我看到隔壁那一台？他再过去看一下。我说奇怪，我走过去说啊，怎么没有拍？然后这台不是啦，哎、欸。小诺刚好在开绿色的，今天要来永姐教寡来，今晚要来出力 J 啦。上次不是洗好了，可是好像有新鲜的油又跑出来了，教寡，对吧？哇，新鲜的，对吧？嗯，好，油亮那边教寡，还是先这里拍电拍去啊，到时候就会处理啊。对了，电瓶本来是绿色的，没错了，它没电的就换掉而已啊。放太久了，对，啊，放太久了，如果充不起来就死掉了。然后我们就请巨哥帮我们弄一弄，目前就是这个盖子，这个油封，没有了，好吧，先浇掉。哦，水刚我看是好好的。啊，还有什么保养？对啊，保养。哦，这得应该不狂黑吧？等你嘛，我给啊。有，地方更高不点。还不错啊，只是比较少开啊，所以充电比较少。里面的安培数其实还不错，都可以。这得应该顶个换个啊，不会这不可能换新呢。这个上次有换过，因为时间久了啊，这一台这边都会脆掉。所以他之前换正时皮带的时候，应该这已经坏掉，所以这都新的都换过了。对，这个是什么？通气阀，它就是把气门室盖的油气导到气管再燃烧一次。它这是 PCV 阀。这个要小心，因为这根很硬，因为这一头不要断，因为这一颗是新的。啊，这一只就很乱，就比较好拔。其实老车啊，这个基本上你只要拆鸟盖啊，这个基本上都要换，跟这个相比，它都会硬化，然后整个掉到里面去。这台车的毛病就是这样。哎呦，这个油封换新的呢？那这个之前我换过了、啊，这火星在油封。新的，你有看到？哦，蛮新的，咖啡色的那个很新啊，这新，这一看就知道是新的、啊。对，蛮新的、啊。等一下，会不会是他螺丝没锁紧？不然这边不会漏啊。可以试试看啊。怎样？这给你转哦，这是松的，松的。对啊，我想说这一颗，因为他有换过正时的，所以应该照理来讲，这边应该都会换新的。因为他没有打胶，所以一定是换新的。蛮松的呢，所以我才说这个换过新的，不可能橡皮不换新的。对，这个好松。对啊，我刚这一颗转就是这样，所以我一转我才叫你转啊。这个还可以转那么多。对啊，那这边呢？你转转看，都给你转。哇，这一颗等一下。盖子，我把盖子打开，给你转转看就知道了。好松哦，是
是不是都松了？对，所以我才想说，不可能不应该这样漏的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那这个这个就直接换掉，这个没有救，因为他拆这个不会拆掉这个。对，啊，这个就换一条O-Link就好了。那这个部分我们要怎么处理？锁紧，再试，就这么决定了。哇，这个很松哎，哎，这个太松了，要求。大家我看到了，垫片压进来，压出来了，有没有？原本没有看到垫片，对，现在垫片压平了，那应该不会漏了。原本没有看到垫片啊，现在这边垫片跑出来了、啊。我们刚锁紧之后，垫片就跑出来，所以现在应该是压紧了，应该啦，还是要试啦。说真的，这个我没有办法保证。这一颗也是换过的呢，来，它的油封就是这一颗，这颗油封，嗯，很平啊，手这样子摸，哦，然后。这样看起来就有点平了啦，压不住了，我们就等材料来把它换掉吧。看一下哦，好像差不多。我们坐上去看就知道了，看连这个都省起来，多好，有点小，我再去找。哇，好多，够多吧？哎呦！注意哦，厚度还比它厚，有吗？内外径差不多。嗯，泰山，你摸摸看，跟刚刚比起来，哎呦哎，然后就有凸出来，凸出来，这样就可以了，这样都搞定。这边漏好多油下去，其实那边的油都从这边漏，对，然后漏到下面去，你看这边滴到变速箱上面，有没有？漏到下面整个变速箱都有啊。所以我还要再试，当然啦、啊，这样。现在这个要对里面，里面有大小头，要在这个角度。哦，进了。这只靠一个螺丝了。对啊。这一颗分电盘，然后它的作用是？作用就是取代现在的烤耳。所以里面有个转的那个是？有一颗 T 字形的。哎，对。那颗就打火头。所以听你这样讲，上次阿克是不是把它洗坏了？他没有洗坏，不然你怎么会知道？他一定是拆下来，然后把那个导火头吹干，把它清一清，对不对？啊，等一下他又要再洗一次。好，现在要开始保养。109年12月16号换方向机，这里有2年前啊，对哦。Tire Plus 持家汽车服务中心，绿吗？龙膜，世界最大隔热纸生产商。Ultra Dash Z3 地表最強のデュアルレンズ。Hold AR Con 反射玻璃贴，反光不挡就是爽。耶、yeah, ！之前不是说松掉啊，泰山就开个一两天，结果他发现还是漏，要避开垫片。这个四个就是螺丝的，也垫片要换掉。好、啊，等一下就拍一下过程。它这个转角都没打胶，难怪会从这里漏。来，你看，这边有敲击的痕迹，这边不平，所以要把这边处理平之后，然后转角这边再打胶，因为转角的地方、很难封啊，所以要靠打胶把它弄好。好吧，接下来就是最困难的地方了，就是要洗。
哦，厚很多、哦。你看旧的，有没有新旧？那条是那条线的。对啊，这比较厚，比较粗。对啊，这样才压得住啊，这个已经压不住了。嗯，这已经都扁了。目前先这样，等一下还有上面，现在已经在清了，这个都要先处理好才有办法上。啊，有可能这几个地方要稍微打一下胶，因为这个已经伤到了。这个转角一定要打胶。这个点，这个转角，这个平面，这里就比较大一点了，主要是怕漏哦。然后就对准，它都有四个螺丝孔，压下去就可以了。然后就可以拿螺丝垫，四个螺丝垫，然后放好。好了 ，OK。Tire Plus 持家汽车服务中心 Luma 龙膜世界最大隔热纸生产商 Ultra Dash Z3 地表最強のデュアルレンズ Holder AR-CON 反射玻璃贴反光不挡就是爽耶、yeah, 公益车终于要交车了，经过几番拖折之后还是完成了，因为那时候以为是垫片松掉嘛，锁紧之后，哎，泰山再开个两天，真的还有漏，我们再把它处理好了。再来就美容时间，抓了好久，今天终于交车了，不会逊色隔壁那一台，你注意看过去，隔壁那台是交车的，你看，我们这个哎拉那啪啪都黑色啊，脏都老厚，可是还是很亮。好了，客人已经到了，我们今天去交车。对哦啊，这是赞助的，干爹，哎，干爹，谢谢干爹，好啊，小心开哦 ，OK， 谢谢，小心，拜拜，哎，你看，你先看一下那，哇，可以吧？不闹鬼，不亮吧？不灵不灵亮的吧？亮啊，坐三天还不亮，我要得红旗了。哎、欸，交完了，交完了。哎、欸，啊，怎么会下雨？即使已经好了，你知道我跟他联络的时候是台风天吗？卷掉了。这台车卖多少？我忘了。哎，多少多少钱？你看。
62,168块，就是维修好像没修到什么钱，都是自己弄的比较多，就是漏油那边的。刚刚看起来就真的有感了，还有干爹赞助，不然那个也要几千块。好，再来就是剩下我们去关机，然后就可以下一台了。对，下一台，我们下一台应该有惊喜啊。好，下一台有惊喜，我知道哪一台了，耶、yeah! ！好，拜拜，耶、yeah! ！我们下面都来关机啊。这次有三张，第一张是原车主，再来就是新车主，还有我们、这次捐给社团法人台湾之星爱护动物协会，总共汇的是19,540块，乘以三，总计金额是58,620块。哦，耶，因为我写的。好，那我先继续。